是感恩，我们以感恩在南瞻部洲圆福体，我们在这一刻当中，你将所有过去宇宙在平和里面的当中，我们失衡，我们失衡在我们在这六万年来，我们秉持着我知与我见，我们从埃及法老至今唐宋延明清所代表的整个的基因里面，从破卡基因，让我们从 Ratch 基因里面造成所有的 CHO 团队降临在人间，也希望能够透过碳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这个淀粉，造成我们人类也因为呢听好话没有办法听中肯的话，所以造成整个生命的大逆转，成为一个作用反作用力。所以我们恭请感恩牛顿原理的定律，我们将第二个定律热力学的原理，我们将这个火炙的伤，我们也感恩仓颉造字，从甲骨文当中我们揭开宇宙的密码，我们将人心无非就是像过去我们的恐惧不安，从我们的内心厚重一直以来无法平静的，我们在此恭请佛弥陀佛的到来，从宇宙破天荒开天辟地，从来没有在宇宙所形成的这一股慈悲无障碍平等之气，我们也将所有过去无始劫来当中的所有的飞龙在天，此龙代表是中国东正之龙，代表是一个浩然正气，在新天新人类新的文明架构，一个浩然正气浑然天成的龙，代表就是一个懂得忏悔之心的，我们大鹏金翅鸟也代表的在我们新天新地新的人类新的基因，从我们神经胶质细胞开展成为一个边缘系统，扩展成为一个真正的脑中钻石的七宝池八功德水，我们感恩，感恩在这个世代里面，透过燃灯佛，透过释迦牟尼佛，透过未来佛弥勒佛，在这个过程当中2565年当中，世尊也特别希望我们能够不请自说讲了阿弥陀经，代表无量光无量寿，在此刻我们同生同愿的，为此大能量有弥陀佛亲自来平衡我们海中的所有的一切，过去因为我们无知无明，也你们诚心正义的让我们这次肉体，我们汇集所有的身团，我们将正心正念的波罗体，从过去的七佛万佛无法完成的，此刻感恩弥陀佛，还有以及所有的弟子，我们秉持着这一份汇集统领，将正法再次在东土，也就是在我们的南瞻部洲阎浮体，整个泰马里地道曙光永明佛寺，由永明禅师带来的真正的弥陀再现，我们在此同声开口，叩中即十方法界众生开悟成就这片无上正等正觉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能够遇到善知识，会善知识，即善知识与愚处，将真理正法传遍整个虚空，将长极光的国度降临在人间，就如同行驶在天上一样，并转换自身的神经、血液、细胞、染色体、DNA、RNA、基因、原子、原子核、质子、电子、中子、微中子、微子、量子、光子、超光子，乃至于身性之光等所有结构，转换成无量光、无量寿。感恩，再感恩，无限的感恩。弟子是众愿持念愿粉身碎骨，在所不惜，法身遍满虚空。承担于一切，祈愿成就大众。阿弥陀佛。我们在接引未来佛之前，我们透过雪山频率，我们将灵修围城在此共振，整个太平洋当中深深海底行，高高山顶立。过去我们在亚特兰提斯当中所有的拜拜集镇都是我们人类的自私，我们在此唤醒灵修围城，再次的回到人类顶天立地，回风混合，形成新的天地、新的文明、新的智慧、新的佛国降临在此